这款游戏做到了极致的美术。10年之前，玩家们总说天刀策划该给美术组磕一个，甚至还说天刀策划月薪3000不包吃住。而现在我找到了2014年天刀2册剑士蔷薇版本的客户端，咱们从游戏文件这个更内核的角度来告诉你，当时的天刀凭什么在视听体验上遥遥领先。早期的天刀有一个 slogan 叫做千人千面，不光是游戏中每个人的江湖不一样，其中最大的特色是非常细致的捏脸系统。在当时市面上大多同类游戏只有比较粗糙的可调参数，而天刀的捏脸系统使用了更细致的面部细分，像眼角开合、鼻翼高低都能修改。按照官方的说法，有200多项可调整参数，这在当时简直是降维打击。当时还有很多的明星复刻脸，像刘亦菲、周杰伦等等。在自研引擎的支持下，天刀人物的皮肤材质和韩式网游那种猪油糊脸不同，在10年之前算是比较真实的模拟了肌肤纹理。正好我在客户端里面找到了一些人物模型，这是穿着素问的人物模型，它也是早期天刀非常经典的一套时装，女性这套在游戏中显得非常有仙气。这下咱们就仔细的看一看早期天刀的美术在人物方面是如何制作的。打开模型之后，我们能看到脸部的结构最为复杂，毕竟这是捏脸玩法的主要部分。咱们这个是玩家可见的低模，大伙可以简单的理解为阉割版模型。光一个脸部也有将近3000个面组成，所以它可以在游戏中做出足够细致的面部表情。大伙以前有没有用过游戏中撒娇等动作？天刀人物的微表情做的还是挺不错的，这些也都是因为面部的细节足够多。而且它相较于早期大多数网游，有一个地方大伙在玩游戏的时候是看不到的。大部分游戏整个人物的头部是一个整体，而天刀是专门给眼球和睫毛这2个小部件做了单独的模型和配套的图片资产。像这个穿着素问的角色，整个人物上下加起来17张贴图，整体结构也可以被模块化拆分。这里我猜测应该是下面这几个原因：一方面单独制作一张贴图，能够让眼球的高光、反光、纹路等细节更加清晰。如果眼睛做得非常死板不够真实，那整体做得再好也差点意思。而且像 MMO 游戏的玩家经常会放大视角来观察自己创造的角色，又或者是带着它到处截图，把眼球的纹路做得更细节，这样即使近距离观察也能保持相对真实的质感。另一方面是早期天刀角色的一个特色，人物的视角和眼球会根据玩家的观察视角转动，如果直接做成一个整体，那这一套系统就运行不了了。游戏引擎可以单独控制这个球体的旋转移动，从而实现非常生动自然的视线变化。我现在把角色放大转动视角，大伙就能理解这个功能是怎么实现的了。最后一方面就是方便游戏捏脸，在单独模块化之后，对于游戏背后的设计来说，玩家换一个瞳孔颜色或者睫毛，只需要把图片资源替换一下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同时满足了游戏玩法、画质要求和性能。这种制作方法只有一个缺点，美术部分的工作流程变得稍微复杂了一点，但得到的是非常灵活的动画表现，以及后续捏脸玩法更新的扩展性。所以说天刀的美术组功不可没，这一句话确实没错。在网上我也是找到了他们美术做时装的一些采访，为了更好的美术表现，他们会嵌套将近10层材质，当时的时装美术设计确实非常用心。既然说到了视听体验，那么游戏中各种音效起到的氛围感也功不可没。在天刀的武侠世界中充斥着各种音效，平时在游戏中因为相互交错，玩家很难感知到它是怎么组成的，而在游戏文件中可以很清晰的看到，天刀做了好几个层级的音效，比如大伙非常熟悉的那些地图主题音乐，这个为最底层，然后又会加上一些环境音效，比如森林中树叶的沙沙声，又或者是流水瀑布的声音，还有一些声音和物体绑定在一块儿，比如说一些 NPC 的待机语音。大包子，热腾腾的包子嘞！所有玩家刚进入江湖，也就是九华新手村这个位置，这块区域汇集了所有种类的音效，远处有瀑布和流水声，近的地方有老板娘、村民，还有各种食客讲话的声音。这些声音会按照距离触发，然后经过游戏引擎混音处理，最终呈现出这样一个非常生动的江湖。他们共同构建了一个动态的声景系统，当玩家们头一回踏入这个江湖，就会感觉周围这个世界是活的，有各种生态。这种音效方面的系统设计，在许多3A 开放世界游戏中很常见，但在当时的网游里面确实不多。从这些方面也能看得出，当时天刀的设计团队为了武侠电影感网游做了多少努力。这些藏在客户端深处的设计，平时看不见，却陪了我们10几年。新手村还是那个新手村，江湖却不再是那个江湖。每当听到这一段背景音乐，再看到这一款游戏的画面，还是会被拉回到陌上花开的日子。如果你也曾经为天刀的美术惊叹过，可以在评论区讨论一下。想看更多游戏幕后揭秘，可以点个关注，后续再来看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